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马上再过1-2个月，那个比较潮湿的季节就要来了。在此呢，就给大家讲解一个潮湿的一个空调最容易出现的一个问题，也是最容易被人忽悠的问题啊。今天通过这个视频，今天我们南京下雨，就给大家讲一下吧。其实很简单啊。我们不变频的空调，因为我们南京嘛，它储藏室好多都是出租的比较多，所以储藏室它到了那个季节，它比较潮湿。因为储藏室嘛，一般出租啊，就是像我们租户啊，他一般都不会给你买变频空调嘛，一般都是不变频的普通空调，就1-2千块钱。有一个问题是最常见的啊，大家在维修的时候要注意，就是我们每一个空调它都会有一个应急开关，知道吧？一个小按钮。那个应急开关呢，它如果一旦受潮时间长了以后，它会有一个就是失灵，就是这样失灵了，知道吧？如果那个应急开关失灵以后，它就会空调自动会开机，自动会关机，一会儿开一会儿关。这个问题大家要注意啊。如果你的家里夏天在潮湿的时候出现空调自动开自动关，你就要注意了，可能是应急开关有问题啊。但是一般维修工上门的话都会建议你是更换掉主板。当然更换主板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它是连接主板的嘛。但是还有一个小技巧，就是看你在不在乎啊。如果你不在乎的话，直接把那个盖子打开，用那个尖嘴钳把那个应急开关给它从主板上面给它拔掉，它就结束了，它就不会了。但是这种是简单粗暴的问题啊。如果你这个是房东掏钱的话，我建议还是把主板更换掉啊。如果是你是租户的话，你自己要掏钱修的话，因为我们在外面打工嘛，你房东给你用的空调坏了，你要自己掏钱修的话，对吧？换一下主板也要300-500块钱。所以你就心里可能不是那么，如果是房东掏钱的话，我建议你更换原装主板啊，要不然它那个问题它会持续的。虽然你用吹风机吹一下，吹干了以后它会好，但是你永远只要它一旦坏了，你就逃不过那个潮湿的天气。这个问题就是给大家讲一下，因为快到潮湿的季节了嘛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以后有空遇到维修的我再帮你们讲解一下，就现场讲解一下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帮我点个关注，好吧，拜拜。